谢谢，那我们也谢谢我们最美丽的 dancer， 我们带来精彩的表演，谢谢。正式开始。2014年台湾 Open SF Online 的年度总冠军赛马上就要开始喽！首先呢，要邀请呢我们今天的比赛呢最重要的主角选手进场。首先欢迎的是右月太阳神。由呢我们宙斯教练呢所率领的我们耀月太阳神 SF Online 的战队，现在呢是精神抖擞的准备进场了。这次呢耀月太阳神呢第一次呢要登上呢年度呢在 SF Online 的年度总冠军的舞台，想必呢这时候呢我们耀月太阳神所有的选手呢蓄势待发，已经准备就绪了。现场所有的支持耀月太阳神的朋友，是不是给他们最热情的掌声鼓励一下？
紧接着呢要进场的队伍是我们华裔 Spider。华裔 Spider 呢拥有呢多年呢我们年度呢总冠军大舞台的经验，在我们护珀教练呢所带领之下，虽然呢队伍的选手呢不断的在做一个更替，但是他们的新兵老将衔接的可以说是天衣无缝。队伍当中呢一样的有七年总冠军赛经验的 Bolt 隐形选手，两支队伍呢都已经站上舞台了。现场的朋友，我想请教一下，你们认为 SF Online 年度的总冠军是哪一队？哪一队？哪一队？不管呢谁要拿下冠军，我们就来听听看呢我们两队教练的一个想法哦。宙斯，这是呢你们算是呢整军多年第一次呢终于呢站上的一个年度的一个大舞台，在这边呢要有没有什么话跟旁边这位啊打很多年这位老先生什么话要跟他说的？虽然这是我们第一次站上冠军舞台，但是我觉得让华裔 Spider 印象深刻。哦，要让华裔 Spider 印象深刻，印象深刻，甚至于呢有点要让你痛心疾首。哎，这一句是我加的。哎，新人啊，所以呢难免呢讲话比较含蓄一点，让他痛心疾首，咬牙切齿。好，那老朋友了，你冠军赛的经验这么多，队伍当中呢还有打了七年的隐巡，你觉得这个时候是不是有胜券在握的感觉？面对旁边的新人。是的，我想这个舞台是为我们准备的，我身旁的选手也是台湾最优秀的选手，总决赛的冠军我们要定了。Hoop 说这个舞台呢是为他们所准备的，究竟呢今天的 SF Online 的年度的总冠军呢会是哪一支队伍的呢？哪一队？哪一队？在这边呢我宣布呢 SF Online 年度总冠军正式开始。欢迎回到电竞青年超级联赛，今天我们是在台湾 Open 的现场，即将要进行的是 SF 年度总决赛了。今日为大家请到的赛评是包子老师。李哲你好，现场以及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我们在花博争艳馆的现场啊，现场哇，大家的心情都是相当的激动。那刚刚呢也是借由诗燕老师这里呢帮我们介绍了两队的选手了，今天晚上我们将会看到华裔 Spider 以及耀月太阳神在这边要进行一个 BO5 的厮杀了。是的，这场比赛我觉得一定非常非常的激烈。是的，那在这里现场两边的这个粉丝朋友们都相当的激动哦，在这里我们看到哇，大家都是挖尽心思，用各式各样的方式来帮自己支持的队伍、支持的选手来进行加油。好，马上为大家来进行选手介绍。首先看到的是耀月太阳神，这里第一位选手是卡欧斯，黄绿云选手，他的年度 KD 值来到了1.11，欢迎您，加油。接下来是风居卡斯特选手王博顺选手，年度 KD 值来到了0.81。第三位是小兵陈永志选手亚特拉斯，他的年度 KD 值是1.08。紧接着这一位呢是 Hylus 周伟霆选手，他的年度 KD 值是1.20。紧接着这一位是 Karis 杨敬毅选手，哇哦 ，KD 值是1.13。紧接着为大家介绍华裔 Spider 的部分，首先看到第一位步枪手是郑明宏选手，我们的吐司超人 ，KD 值是0.99。第
第二位选手是 Week 李佳豪选手，他的年度 KD 值是0.83。接下来这一位大家很熟悉喽，让我们欢迎蜘蛛毒牙隐形，他的 KD 值是0.92。接着是赫罗庄人杰选手，他的 KD 值来到了1.04。最后是小国王 King 王献志选手，你的 KD 值来到了1.19，期待大家今天的表现了。好了，两边的选手都已经准备好了，那今天晚上我们要进行的是 BO5 的赛制，哪一队先抢得三分就会是最后的赢家了。当然我们每一个回合呢还是一样要进行一个抢八，经过7个回合之后我们会进行一个攻守交换。是的，这个非常激烈的一个赛况。当然在地图的部分啊，这个大家也可以删图啦，删掉你不要的一个地图，最后由联盟5张决定顺序。对，这样比较公平公正啊。好的，在这里呢我们抽出来的第一张地图是沙漠，那请老师帮我们进行介绍。是的，沙漠我们可以看到这张地图依旧是一个爆破型的一个任务，左边上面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是水井任务区，右边的是地道任务区。攻方啊，一个出生之后会有3条道路，左边是要往水井，中间则是中路，右边则是称为地道。对，那么华裔失败的在这张地图的一个年度哦，这个4个赛季打下来3胜5败的一个成绩啊。那当然在他们的一个对战的部分是有2次的一个对战记录，那么2次呢都输给耀月太阳神，1次是4-8，1次是6-8啊。那么另外呢，耀月太阳神队在沙漠的部分表现非常非常出色，是7胜4败的一个成绩。是的，没有错。好，那这里我们看到两边都已经准备好了，那我们除了今天的5张地图是由联盟这里主办方这里进行公平抽签之外，我们的攻守部分也是以抽签决定的。那这边简单跟大家报告一下，我们的太阳神部分是先担任守方，而在华裔 Spider 部分会先担任攻方。我们已经进入第一回合了。是的啊，这个如果光以地图胜率来看的话，其实耀月太阳神这张地图打得非常非常出色哦，胜率当然是破50%以上啊，所以这张地图能不能够让他们拿下第一分呢？可是，一开局的时候，我们看到两位太阳神的选手是已经损血了，好像情况不太乐观。是的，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波地道已经往前推进了，赫罗威克各带一只往对方的家里面做一个移动。好，这时候我们看到太阳神人数是有一点劣势喽。是的，我们可以看到风居卡斯特这边已经阵亡，也就是地道没有办法在天台做一个镇守啊。好，往家里面做一个推进，这一波是桃是能够撑住。哇，吐司球人郑明宏选手呢，我们看到从后面绕了过来。对，这边是 Sam 以及 Wake 第二波的一个配合，两个脚趾后面有人，亚特拉斯钻过来打了2个。剩下 King 小国王一个人呢，拿着狙击枪在场上，他要怎么样一回二呢？这一个钻过来，我觉得完完全全扭转了劣势啊！这边是一个狙击，要对上2个步枪手，对他来讲有一点辛苦啊。对，但时间还算充裕哦，他这边是要来进行装弹了。对，装包之后能不能够守住，这是一个最重要的课题。对。哦，长线的部分，因为对手应该也知道他是狙击手。哦，所以这个时候回防之后，先检视自己有没有弹药。哦，有弹的话可以丢这个炸点。是。好。好，两个人已经来到水井炸区这里了，但是小国王已经架好枪了。哇，这一波我们可以看到是卡欧斯啊。是。小国王 King 虽然第一枪非常的准，但是第二枪他有开枪的机会，没有能够把对手给打掉。对。所以卡欧斯顺利拆弹了。解包的时间绰绰有余，不过耀月太阳神在第一个回合的关键点，绝对就是亚特拉斯在人数劣势的时候2打3钻过来，从后面钻过来打掉2个，是一个相当制胜的关键哦。好，接下来呢马上来到这个第二回合，我们刚第一回合是由耀月太阳神获胜了，然后这一次我们感觉到这个守方好像有一点前压。没错，这个是一个前压型的一个防守，可以看蓝色3号4号2号哇，都已经占领到中间一个核心的区块，也就是我们的阳台区。好，第一波被炸死了啊！这个是我们看到选手，是的，补枪补的还蛮快的，防守方人数上面还是有优势哦。好，哇，威克1打2，哇，这一个1打2，我觉得非常的关键哦。对，
现在来到一个军事，两边都只剩下两位选手在场上。哦，这边呢 ，Wick 倒了，所以剩下 King 小国王一位选手。哇，跟第一个回合一样的一个剧本哦。对。哇，不过这一波我们可以看到选择是一个中路，攻方选择中路，而两侧呢，蓝色一号已经在 King 的背后了。哇，速度好快，绕过来。哇，这边小枪要对决，两个人过来，但是地道过来也补枪了。是，卡洛斯及时的赶到。所以在第二回合呢，再次由太阳神取得了胜利，现在是2-0的领先了。虽然我们可以看到华斯巴的 Wick 在一个关键点1-2，不过随后被卡欧斯给补掉。对，卡欧斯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两个回合最后的残局都打得出色。对，他都非常成熟的应对。对，总是可以把一个关键点给人数给换回来，形成一个优势。是的，老师，我们看到这边好像说攻方的五位选手都来到水井炸区的附近了。但是问题点是亚特拉斯直接打了两个，后面蓝色三号也从屁股过来做一个包夹。哇 ，King 的部分也被打掉了，这一波要为太阳神感觉是大获全胜啊。是的，没有错，最后还有四名队员还活在场上，连拿了三个回合，现在是3分的领先，3-0。是的，刚刚的一个华斯派的一个进攻走向，我觉得战术被对手给掌握了，所以你可以看到前线亚特拉斯打了两个，但是重点是蓝色三号的 Hylas， 即便亚特拉斯没有打两个，后面也偷偷的钻了过来。没错。好的，我们看到一开始华斯派的是一个3人的开局，那这边已经倒了2个、3个了。对，风区塔斯特在前线也补了一个，这边有一点难过，剩下 Wick 要对上两个。要对上对面还有一步一狙，而且是满血状态。是的，我们可以看到 Wick 选择路线往对方的家里面来到地道口，而这边镇守的是蓝色一号。我们可以看到现在他的位置非常的关键，你只要敢跨过这台车子，我的狙击已经架住你了。没错，卡斯特在地道这里开枪了，第一枪没有中。哇，这个让 Wick 有存活的机会。知道他的一个位置。没错，这个时候开始知道亚特拉斯应该会直接做一个包夹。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波有一点空档，但是没有能够射死亚特拉斯。没错，来到楼梯这里哦，只好先丢炸弹，看能不能炸到对方了。亚特拉斯血量非常的低。卡斯特在中路的一个补枪非常的精准。刚刚我们可以看到亚特拉斯其实他被前线被 Wick 已经打到没血，对，后面呢用吃了一颗炸弹，接近是没有血的状态，所以他最后是跌死了。哇，这个从阳台上面跳下来，了解。好，不过在这里也是一个立了大功哦，因为是抓住了 Wick 的目光，让卡斯特可以绕过来补枪。那我们看到接下来到第五回合，现在要为太阳神已经是4分的领先了。一开始开局的时候，哈里斯用手榴弹炸死了对方的一名选手。哇，这一波是一个5-2的一个局面，4-1，5-1。哇 ，King 的位置非常的尴尬，在中路直接被对手给掌握，打了一个，连续2个过来，撑不住啊。这是由耀月太阳神取得胜利了，真的是势如破竹。我们现在马上就要进入第6回合了。哇，虽然在一整年呐，4个赛季，耀月太阳神在沙漠7胜4败，对，但是也没有办法这个预料到这个比数，开局是一个连下5分，而且在这个回合的一个开头，凯瑞是1-2。哇，攻方的一个进攻走向有一点点被对手给掌握了，虽然抢到了水井，过后面蓝色三和 Hylas 也过来了。好，还好正面选手收拾掉了一位，一定要往前推进，因为后面的屁股过来做一个包夹了。哦，我们可以看到 Hylas 的位置确实及时的赶到。哇，前后侧面直接过一个做一个三线的一个包夹。没错，好了，在第6回合呢，是由耀月太阳神再一次取得了胜利，现在的比数是已经来到6-0。我们来到上半场的最后一个回合了，不知道华裔 Spider 能不能开壶呢？3-2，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波3个，哇，又有人被炸死了。3-2，在中路位置被炸死，3个水井在过去之前也被打掉1个。好，这里我们看到 Caris 来到天台上面，在中路的位置，如果没有办法做一个2线的一个包夹，其实打水井是非常困难的。我们看到剩下赫罗一个人在场上，而且他的血量也不是很乐观。赫罗这边是要用枪法，想办法把对手给换掉，已经打了2个，不过没有子弹，哇，被打掉了。上半场7个回合全部都是由耀月太阳神取下胜利，所以目前的比数是来到7-0。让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请记得回来。
欢迎回到电竞青年超级联赛，现在我们正在进行的是 SF 年度总决赛了，在这里也欢迎大家跟我们一起来预测冠军哦。只要下载并且开启 Fun Body Talk APP， 点选其他进入我们的活动宝箱，来到活动页面投票支持您喜爱的队伍，就有机会可以获得现金、4G 手机或者是专业电竞的周边配备了。现在就赶快拿起你的手机下载 Fun Body Talk APP 吧。好的，在这里哦，回过头来看到我们在沙漠的上半场，这里哇，真的是战况有一点让人出乎意外。是的，邀月太阳神，当然他们自成军以来，其实 SF 项目就是他们的强项。但是在今年呢，第一次进入到我们的一个总冠军，哇，所以对他们来讲，我觉得格外的兴奋，格外的有企图心，在上半场拿了7分啊。可是不要忘记，我们华裔 Spider 这支队伍也多次代表台湾来参加 SF 的世界杯，哇，那个成绩也是相当的优异哦。是的。但是我没有想到，在沙漠这张地图上半场竟然是一分未得。对，这个也是真的出乎我意料，因为原本我们想说这个例行赛的一个地图胜率其实仅供参考。对。因为往往在这个最后的一个总冠军赛都会爆发，有的时候你在劣势的一个地图，有的时候你就打得非常的出色。我可能觉得这段期间哦，特别针对这些比较弱的地图苦心修炼。是的，我们可以看到第一波妖太阳神行进速度非常快，抢占到了水井。对，啊，水井这边做一个主要的一个进攻道路，而防守方呢，华裔斯班已经从中路转到侧翼要包水井了，所以这边你不进去的话，侧面就要来了。好，已经发现彼此的意图了，这边是正距离。哦，这一波从侧面来打得很出色。对。啊，卡斯特。哇，这个位置打两个之后，随即被补掉。亚特拉斯一个对上了两个，剩下波特跟赫尔罗在场上。哇，这一分我觉得对华裔赛非常非常重要，因为你如果先开虎之后，这个选手心理层面就比较不会那么紧张，心情比较安定，信心慢慢回稳，手感就会回来。对，但是事实上，华裔斯班其实在上半场还是有一些机会的，例如刚刚我们讲亚特拉斯钻过去啊，把两个人给打掉啊。我觉得关键是那个第一个回合，哦，真的感觉哦，这个人数优势输掉之后，心理稍微有点受到影响。不过没关系，下半场第一个回合拿下来了。是的，没有错。好，那这里我们看到比数是来到了7-1，耀月太阳神还是有领先6分哦。那这边我们看到就是教练是立刻跟风居这里来进行沟通哦，可能刚刚有一些问题，那我们也请现场的工作人员赶快帮我们来进行排解哦。回过头来，老师，你觉得刚刚上半场到底在整体的关键点，为什么华裔 Spider 一分未拿呢？啊，这边好像是要申诉 bug 蛋哦。不过我们可以看到上半场，当然华裔 Spider 在第一个回合我们说的人数优势被亚特拉斯钻了两个之后，是其实后面打起来，我觉得耀月太阳神有一点点压倒性的一个胜利。对，你可以看到连续几个回合剩下 King 一个要对上几个步枪手，两个到三个。其实对他来讲非常非常吃力，而且另外呢，华裔斯派其实他今天的一个战术走向比较偏向水井，哦，但是耀月太阳神似乎是有备而来，也猜到你打水井，所以前线作战之后，关键是 Hylas 蓝色三号 Hylas， 我们刚才不断强调，他在第一时间的交战点的时候就已经从中路绕到华裔斯派的后面了，是，也就是说，即便华裔斯派在前线第一波打过去，但是也有可能被后面的 Hylas 直接。啊，这个射屁屁啊！哦，那不愧是我们这个电竞青年，我们手头上现在的资料 KD 值第一名的选手是步枪手 Hylas。好，在这里我们看到刚刚这个风居卡斯特。王博顺选手在这边是申诉说，哎，发现好像有一个 bug 蛋哦。那我们也看到 Pookie， 哇，我们传奇女选手 Pookie 呢也出现在我们的现场啊。那现在呢是担任我们这个游戏比赛的 OB 手，那这里也是协助了解到底是哎哪个地方有 bug 蛋。对，当然这个申诉其实对于这个两队来讲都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决定哦。对，当然你如果申诉失败，将是让对手得一分。是。啊，那么这个所以有的时候你申诉啊，真的要有十足的把握。但是我认为耀月太阳神队，因为他现在分数大优嘛，所以啊，如果是我，我也会申诉。申诉如果成功的话，在沙漠这张地图，可能直接8-0就要结束比赛。对，所以这个我觉得，当然宙斯教练也是放这些权限啊给选手们。对，如果你有什么问题的话，我就选择相信你。是。哦，当然。其实教练一向都是非常信任自己的选手。对，当然这个是，当然有的时候他在后面看，说不定他自己也看到了。
天台旁边吗？ 电竞青年超级联赛，我们在这里哦，陪着大家一起来回顾刚刚的这个回合到底是怎么回事，就是这个炸弹。而且呢，这是第一颗而已哦。是，这是第一颗而已，后面好像还有一个爆弹哦。好的，我们这边请我们导播再帮我们播放。好，这个是第一颗，然后后面还有一颗啊，所以这是第一颗已经过了啊，接下来会有再另外一颗。 从这边这个角度飞过来，直接穿过去了。对，哇！所以在耀月太阳神的部分确定申诉成功。是的，没有错。所以在下半场第一回合就是确定是由耀月太阳神取得胜利。所以在沙漠阵地这一张地图呢，耀月太阳神是剃了华 Spider 一个大光头。好，那接下来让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请记得回来。
欢迎回到电竞青年超级联赛。在画面上呢，我们看到目前预测冠军投票的结果在红色，红色的这一方呢，代表的就是支持耀月太阳神的朋友们。目前他们拿到的票数是拿到776票，而在我们的画面左半边蓝色的这一方代表的是支持华裔 Spider 朋友，目前的票数是来到942票。虽然说在预测冠军的部分，似乎朋友对于这个华裔 Spider 是比较具有信心的。没错。好，可是呢，在第一张地图，没有想到啊，太阳神竟然是剃了华裔 Spider 一个大光头，而且就记忆所及，好像在我们的总冠军赛还没有出现过8-0。对，真的，我的印象是没有出现过8-0哦。好，好，接下来。对，在最后啊，因为申诉 bug 成功，所以其实比数是8-1。对，应该是8-1。不好意思，跟大家更正一下，最后的比数是8-1，而我们的第一场是由太阳神获胜了。那刚刚呢，我们也是显现了第二回合我们要使用的地图是威尼斯。是的，这张地图我们可以看到是一个逃脱，这张地图我觉得是一个攻方优势啊。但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图很有趣的一个现象，就是攻方要逃脱嘛，我们常常会看到，有的时候一个不小心，守方人数还存活的情况之下，直接被攻方所达阵。所以我觉得这样地图的关键就是在于这个达阵的部分啊，对攻方来讲是比较有优势的。好的，我们第一回合是已经开始了，我们看到这边各换掉了一名选手。是的，4个打4个，卡斯的一个炸弹直接先炸死了华裔 Spider 一名选手。开局是一个4打3，这一边的一个好，两边的一个防线哦，蓝色一号 King 狙击手，哇，这个位置是有一点点尴尬。前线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还可以，赫罗1个打3个，赫罗1个打3个直接撑住了。好，也恭喜我们华裔 Spider 呢，在这一张地图第一回合是取得了胜利，现在拿到1-0的领先喽，马上来到了第二回合了。所以攻方的一个开局，红色3号凯瑞斯非常速度非常非常快速，对，来到了拱桥位置啊。在另外一边，卡斯特似乎是狙击长线，并没有发挥优势。好，我们看到凯瑞斯过桥之后继续往前冲，3个打3个，血量部分华裔 Spider 有一点点优势啊。对，好，就差那么一点点喽。这边已经接近达阵区了，是。血量越来越少了，进攻方的部分，邀约太阳神队。好，我们看到 Hylas 跟卡奥斯的血量都是见底，2个对3个，而且这三位已经到达阵区这边严阵以待啊，已经布阵好了，就等着你过来。对，对于防守方来讲，这个时候其实对他们人数优势啊，就站三角防守做一个陷阱。对，特别这是一个达阵区，当然他不知道攻方的一个血量啊，如果知道的话，绝对就是守住嘛。那么这个时候其实他合理的一个判断哦，就做一个三角阵型，等你过来再做一个包夹。那么这样的一个三角防守最重要要有人当眼睛，一看到一个还是两个，如果我这边看到两个没关系，全部过来做包夹。那如果这个如果看到一个的话，你还要再去想说，另外一个会不会从另外一边？是。哦，所以这个是一个陷阱防守以及三角防守一个很重要的地方，你要有眼睛，你要有人去看情报。好，那这里我们看到 Hylas 跟卡奥斯是分开走了。哦，这个时候是100%知道你没血了，所以小枪都掏出来了。然后这边要直接做一个强行打阵，哇 ，King 是拿了他的双枪，把耀月太阳神要打阵的一名队员给打掉了。是，好，在这里我们看到这个回合呢，还是由华裔 Spider 取得胜利，所以现在是2-0的领先喽。姐姐的气势回来了，手感回来了。是的，其实第一张沙漠，我们认为在这个例行赛部分是耀月太阳神有优势哦。对。但是在这张威尼斯的部分，其实是华裔 Spider 在例行赛的部分是有优势的。是的，华裔 Spider 呢，电竞青年在威尼斯这张地图总共是拿到了4胜1败哦，这胜率是来到了80%哦。回过头来呢，我们看到在太阳神这里，在这张地图则是3胜2败，胜率是60%。对，但是差距不大。好，这一波的一个攻方选择路线，我们可以看到，并没有像前个回合由这个凯瑞斯直接过来做一个突击哦，反而是狙击摆第一线哦，卡斯特在第一线，但是这边是无功而返，拉回来跟队友做集结。那集结之后，在这里我就在想，我到底是要过桥呢，还是走船桥呢？是的，这边其实就有两边的一个路线选择啊，到底你要打这个三条小船，还是要过拱桥？是。
好，攻方的一个行进路线其实非常非常的缓慢。那么红色一号似乎在做一个偷渡吗？好像要从船桥这边偷渡哦。哦，四一的一个部分哦，主要攻击还是来到了拱桥区。是，还是拱桥这边已经四个人过桥了。好，这边完全是巷道战，拼的就是枪法。好，这边偷溜过来，偷溜过来了，是否能够发现？好，最后的一个部分，两个打两个。两个打两个，血量有点不太足。King 的血量六滴血，还要一打二，有办法吗？而且遇到的是一居于部，对他来讲是困难重重。对，好，第一枪 miss 之后，有一点退无可退，一定要抓准。第二枪被打掉了，相当的可惜哦。不过在这里也恭喜耀月太阳神是取得了这一回合的胜利，我们现在的比数来到了2-1 ，White Spider 领先一分。耀月太阳神在上个回合打得非常非常有耐心，他们也换了一个不一样的节奏。对，好，这一波的一个节奏依旧是卡斯特在前线做一个狙击长程射击，两边我们可以看到血量的部分，卡斯特这一波应该是没有狙到对方，但自己有损血。是。跟上个回合一样的一个战术，是不是到最后的一个转型会还是一样？跟上回合最后一个四一，四个小桥，一个偷渡，是这个就不得而知。看后面他们在收集情报之后，掌握哪些情报，会做什么样的一个阵型变化？好，这边感觉好像还是先派一个人，派卡斯特狙击手先偷渡到上桥过去。偷瞄一下，是的，这一波的一个华斯班防守点，他们其实采用一个中规中矩的一个防守，可以看到四个选手集中到了拱桥区，那么蓝色一号 King 的位置就非常吃重了，他是一个人边线哦，可以看到边线独守三条小船的这个区域，好，所以那个区域对他来讲就只能打带跑，但烟雾弥漫之后选择撤，是，好，这边选择做一个进攻，这边华斯班有四个防守点，还是选择拱桥了，五个人都从这边过来。好，但如雨笑，可以看到攻方有人被闪了，但是人数换人数，那我们看到这边是我们攻方取得一个人数的优势，4-3。好，拉过来做一个侧翼，人数上面还是，哇，赫罗又站出来了吗？对，哇，刚刚有一个回合他一个就串了三个，哇，真的是非常非常厉害出色的一位选手。我们看到来到了一个2-2的状态哦，那在华爱 Spider 守方这里，他们的血量是比较多的。好，这个位置好卡住，哇，赫罗又是赫罗，是在威尼斯漂亮两个回合都由他1-3收拾掉残局，相当的厉害哦。那这里我们看到比数是来到了3-1，华爱 Spider 领先了两分。好，攻方在第一波并没有使用狙击长线哦，在卡斯特并没有做一个箭头，好，这边做一个偷渡吗？华斯巴的前压，哦，获得一个不错的效果，威克，威克1-2，好，这边是不断的在交战，剩下两滴血直接被人清掉，1-2，漂亮的结束这个回合，哇，威尼斯。是赫罗的天徒啊，是他的爱徒啊，哇，真的发挥相当相当的出色，刚才 Week 也发挥的还不错啊，特别在 Week 部分我们要先介绍一下，因为他是最后在第四季最后的这个季后赛的部分才加入华裔 Spider， 对，啊，所以对，哦， Week 开头又炸死了一个，炸死了对方的狙击手卡斯特，对，但 Week 前面啊，在刚开始踏入职业联赛就是华裔 Spider 的选手，对，那么后来呢加入了游弋闪电狼队，那如今呢又回归华裔 Spider 怀抱了。好，在这里似乎现场有一些状况，那我们也请裁判以及工作人员赶快来帮我们进行了解了。那我们看到目前的比数呢是来到了4-1，由华裔 Spider 领先三分哦。那刚刚的这个第五回合呢，我觉得华裔 Spider 出其不意的从船桥这边前压，哎，真的是达到很好的效果。对，获得一个不错的一个功效。那确实他们在防守的部分有一些节奏上面的变化。对。那么前压以及后手，以转手为攻啊。好，在这里呢，我们看到再一次有 bug 弹的申诉了。那我们也请工作人员跟我们的教练这边，哎，来了解一下到底是刚刚的哪个部分发现有 bug 弹。对，这边应该是耀月太阳神申诉的吗？对，是，好像是这个耀月太阳神申诉，觉得说，哎，华裔 Spider 刚刚在第五回合当中似乎有 bug 弹哦，哎，好像又是由我们的风狙卡斯特这里提出申诉了。哇，抓 bug 弹的高手，真的。两个回合，当然这个还没有判决啊，到底有没有这个 bug 弹？
可以看到护哥教练是走下台哦。那这边呢，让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请记得回来。